即个内容怎伪装吼，伫迄个森林内底吼，怎用个毒钱吼，甲即个六牙线射啊，即个六牙线怎动迄个即个六牙线中箭的时阵吼，啊，即个迄个倒地的时阵吼，伊迄规个因为伊是树毛嘛，啊，所以规个树毛就规外就掉啦。啊，即个要来拍即个猎人嘛。啊，即摆即个六牙线吼，即个树毛嘛，就甲因的情况，我紧就甲即个猎人甲保护条的啦。就是讲叫只树毛拢离开安尼吼。啊，迄个六牙线，伊六牙线吼，啊，伊就感觉真疑问啊，讲，啊你甲问即个猎人吼，啊你是安那要伤害我就对啦吼。我讲你是安甲要来伤即个六牙线讲，啊我着对你遐好，啊你是不是我甲你叫你圣林内底吼，甲你医好好，啊你我对你遮你甲你是安甲安尼着。即摆即个猎人甲讲，即个国王吼，搭一个故事，王若摕你个6支架吼，就撞上，就真侪现金互人摕安对啦。啊，即个六牙线吼，怎家己吼，把迄6支架吼，怎家己用落来啊？摕互即个猎人。啊，即个六牙线，伊讲一句吼，讲，即个六牙线讲我若成佛啊，我若成佛吼，我第日就要来度你。即个，所以要成佛吼，要有很大的智慧个。所以伊即六牙线讲，我甲即个猎人讲，伊就迄6支就摕互迄个猎人讲，我若成佛吼，把我迄个六支牙布施给你吼，我若成佛，我第日就是要来度你的，吼。伊即个六牙线对即个对即个猎人吼，伊是无私的同慈大悲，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啊，所以就爱有即种相信甲即种报恩哦，甲伊伫咧六祖慧能伫咧普普平来讲。大智慧大彼岸哈。这个大智慧大彼岸，你讲大吼，是讲大好像虚空啊，像迄个，伊这个意思吼，就是讲，咱迄个智慧吼。有大通者啦吼，你这地位吼，咱就爱像虚空安尼吼，甲我到达彼岸，毋通讲啊小可，伊这个意思吼，就是讲，咱就是要有足大地位，爱有同慈无缘大慈同体大悲，即种大地位，咱的地位吼，爱那像迄个虚空安尼遐大，吼，咱甲我到彼岸，吼，讲个无边无际的意思，吼，那就伊讲咱你拢我到用业，吼，啊你就我到成佛安尼。咱大家吼拢，敢是拢想讲啊，
互咱较有智慧，互咱较开智慧，是毋是安尼？啊是你医生吼，若要开对位吼，就是爱。咱若要开对位吼，因为上有智慧就是佛啊，咱若要开对位就是爱学佛的行为啊，牺牲奉献。哦，你若有牺牲奉献，哦，你就开智，你就有法度开智慧。你若牺牲小我，完成大我，啊，你有法度开智慧吼。啊，有当时咱拢定定咧拜佛啦。我嘛啊，其实吼，有当时咱想啥个吼，咱逐工吼，咱逐工拢含佛做伙呢。啊，含佛咧，逐工含佛咧食饭啊。啊，含佛吼，逐工咧困啊，逐工咧睡觉，逐工咧起床，当时咱拢，其实吼，佛缘吼，它是无法不在。佛缘是无所，咱家己就是佛啦。迄个烦恼难过就是佛，烦恼难过就是佛啦。啊，所以咱本身就是佛是心无清净，咱自性，你若自性清净就好啦。啊，心若清净，哦，你就迄个，所以咱逐工吼，含咱这自性佛，咧食饭啊，啊咧困啊，哦，咱拢毋知吼。啊，迄个，佫一个故事吼。讲迄个善财童子的故事嘛，迄个文殊菩萨嘛，善财童子是迄个善财童子是个文殊菩萨吼。即个文殊菩萨的对伊意思啊。啊，有一天吼，迄个文殊菩萨就甲迄个善财童子讲。甲即个善财童子安怎讲？讲善财童子，你出去外口吼，若对人有好处的吼，有好处的吼，伊话你拢甲慢慢等下就对啦。伊甲即文殊菩萨甲即个善财童子安尼讲。啊，即个善财童子真正要去办，真正行出去办的。啊，行出去，佫行倒转来。伊甲即善财童子甲文殊菩萨安尼讲的。讲伊看逐项药草吼，拢对咱人拢有帮助安尼就对啦。讲啊，遐摕是要安怎办啊？吼，伊出去吼，本来迄个文殊菩萨甲即个善财童子讲，啊，讲啊，你出去吼，挽个药草吼，对咱人有帮助的吼，有好处的吼，你拢甲挽等下就对啦。啊，即善财童子真正要去挽，啊，但是伊去佫倒转来，去甲甲即文殊菩萨讲，讲啊，伊看到的吼，迄个逐种药，逐种拢逐种吼，拢对咱人有好处安尼。啊，即摆迄个文殊菩萨吼，佫甲善财童子讲，啊，无要紧，啊，你无你去挽就得。啊，即个善财童子真正去挽一个迄个药草入来吼。啊，即个文殊菩萨就甲，即文殊菩萨就甲开始吼讲，讲即味药啊吼，会当帮助人，啊嘛会当害人诶。其他药草吼，拢有伊诶功用。哦，
你若心若清净吼，你看任何代志拢无度用到的，哦。我讲一个故事吼。今日差不多拢讲故事啦。伊咧，伊咧我研究吼。有安即讲个众生吼，咱众生的心无共款，啊，所以就甲会起真侪妄想啦吼。我搁讲这，讲一个故事啦吼，一个善食人啦吼，就甲。一个善食人甲即个禅师讲吼，甲即个禅师讲吼，讲我，伊就甲即个禅师讲，即个善食人甲即个禅师讲吼，我真艰苦啦吼，厝伤细间啦吼。厝上细囝仔养太太啦吼，啊搁2个囡仔啦吼，讲厝上细阮太太个性搁真木讷安尼啦吼。啊，这个甲这上主讲，我是要安怎安尼啦？讲要安怎靠我就莫，互我遮艰苦安尼啦。啊，这个上主吼。常讲啊，就甲即个善食人讲，啊，恁厝敢有牛啦？啊，即个善食人讲有啊，啊讲吼，安尼你着甲牛吼赶入去恁厝啦吼。啊，即个善食人真正甲牛赶入恁厝啦吼。伊讲啊，你着甲牛吼牵入去你的喙齿吼。你着较轻松安尼就对。啊，真正这善食人真正甲牵迄牛去，牵去牛伊的厝内底饲就对啦。但是饲的才一礼拜了吼，伊过来找即个上师讲，啊，我嘛是足烦恼，嘛是足艰苦的啊吼。啊，这个上师讲，啊，恁厝敢有羊啊？伊讲有啊，我厝有3只羊啊。啊，讲啊，迄个上师讲啊，无要紧，你3只羊仔搁赶入你的厝内底饲就对啦吼。啊，搁只有一礼拜了，这个善食人吼，伊嘛是感觉讲安尼足艰苦，感觉足艰苦的安尼吼。啊，即摆这上师甲讲，啊，
恁厝敢有鸡啊？我有啊，有4只啊。拢咱4只鸡拢甲赶入去内底厝饲啊，就对啦。真正甲赶入去换，真正甲换赶入去饲啦。伊若讲伊即马赶入去饲了，伊就过来甲问这上师。我嘛是足艰苦，感觉做迄落安就对啦。这上师讲，那安尼好，安尼简单。你迄个牛甲牵出去吼，羊甲牵出去，迄个鸡仔拢甲牵出去，你搁倒看卖啊？即马这牛啦羊啊，牵出去了。伊感觉甲厝甲变鸡真宽安尼啦。其实哦，因为你这牛啦羊啊牵入来吼，你厝会足矮，你会感觉足矮。羊迄个本来你本来感觉厝真矮啊。即马迄个牛啦羊啦牵入来了，你厝内底拢无讲，你会感觉足艰苦。像你若迄个牛啦，迄个牵出去，哦，你就感觉加足苦啊。所以这就是咱人的心境的。你若心若清净吼，看见就家己也清净。即马等下搁问一个问题，这上结束啦吼。有一个上主两个大地啦吼，一个两个在咧相争，在咧相争，一个甲讲，因有两个大地，一个大地讲狗仔有无成啦吼。